别那么嚣张，送你一段话。跟我较量，你撑不到半个回合。打完比赛，我帮你准备好骨灰盒，大一点的送给你。继续，明天擂台上，你看看你是想跟我打摔跤、柔术都可以。这个说话如此狂妄的选手是来自安徽寿县的小伙尹帅。赛前一顿 rap 给对面的新疆小伙说蒙圈了。这个尹帅被大家称为黑豹，因为此前有着8战全胜的不败战绩。而他赛前经常会送给对手一首 rap， 也被称之为打拳界的说唱家，说唱界的拳王。可能也是有如此强悍的实力，才敢这么狂妄吧。打法全面，技术灵活，在擂台上所向披靡，没有败过一场。而正在他搏击事业气势正盛的时候，一个黑马横空出世，打败了他的不败金身。此人正是新疆的搏击小将沙木哈尔。出生于新疆的他，在柔术方面有着惊人的天赋。因为普通话不好，赛前被尹帅的挑衅吃了哑巴亏，他决定用拳头说话。擂台上见真章。在比赛正式开始前，望兄弟们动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小编祝兄弟们发大财！比赛开始，红方选手尹帅，蓝方选手沙木哈尔，就充满了火药味儿。我们看到小钢炮真的是咄咄逼人啊！是的，这场比赛其实不好打，对于双方来说都不好打。因为对于尹帅来说，现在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上升势头，而且呢是刚刚我们到了我们100万赏金赛的8进4。对于沙木哈尔来说呢，这场比赛又是他一战封神的绝佳时机啊！确实，而且我们看到比赛当中，今天晚上出场，目前为止出场所有的哈萨克选手都已经获胜。是的，尹帅在战力上打得还是很主动的，拳脚结合，慢慢逼近对手内围。而沙木哈尔也不甘示弱，后退中打出精准的防守反击。这时候就能看出沙木哈尔的目的还是进入地面，毕竟地面上是他的强势。双方身高臂展、年龄等各方面都相差不大，在体能上应该也是旗鼓相当的。而沙木哈尔的身形看上去更健硕一点，赛前两人都快要打起来了，擂台上也是充满火药味。沙木哈尔开局没多长时间就选择主动抱摔，非常擅长领域。哇，再来！沙木哈尔啊，是果真啊，是开门见山，只有23，非常危险。刚才这是非常大力的双手撑开之后啊，直接助膝。那么这场比赛再来看，这就是哇，尹帅能够在摔法的这个领域，能够让沙木哈尔陷入到这样被动的局面。刚才那个转换呢，真的，你放在纯的自由式摔跤比赛，两人在围拢边相互纠缠，沙木哈尔依旧是不放弃进入地面。不过尹帅的防摔技术非常到位，一直坚持着没有让沙木哈尔摔在地上，并且在两人的相互纠缠中，尹帅还直接将对手按在地上。现在沙木哈尔处在劣势，整个人有点被动。不得不说，尹帅的实力确实很强悍，沙木哈尔也不是什么小菜鸟，一个翻身成功将尹帅按在地上了。但是被尹帅顺势拿到了断头的把位，讨厌。没错，这边看到尹帅也是这样的话对于尹帅来说呢是非常不利的，因为刚才呢确实对于他敢于使用断头台，敢于主动下躺用断头台呢，肯定我们要报以非常的钦佩啊。但是这个是沙木哈尔最擅长的领域，就是死亡卡甲。没错，那么刚才的这一次断头没有成功之后，接下来所引起的连锁反应，不知道是不是沙木哈尔想要拿到的一个位置。第一个连锁反应的开始呢，就是尹帅在用断头的。此时沙木哈尔还在想办法给尹帅施加压力，双方的战况真是焦灼，两人不断的转变身位，局势反转再反转。下方的尹帅也在尝试控制沙木哈尔的上半身，尝试挂三角控制沙木哈尔。不过这个把位并不是很好，沙木哈尔不想放弃控制对手的机会，这场比赛就是要在地面上打败尹帅。赛前大部分人还是更看好尹帅，毕竟他此前保持着8战全胜的战绩，黑豹的称呼可不是白来的。高频率的考验耐力的缠斗啊，缠斗式降服啊，可以说是沙木哈尔从小啊就练了不知道几万呢。沙木哈尔的身高是高过尹帅，没错，上位的砸拳啊，我们看尹帅还是用这样的一个半防的方式啊，其实沙木哈尔还是有输出的空间。是的，尹帅之所以一直处于半防啊，是因为沙木哈尔一直就像一个典型的摔跤手一样。我们再来看看两人的第二回合。上回合很长时间双方都在地面上相互纠缠，地面纠缠尤其消耗体能，而首回合中尹帅就非常被动了，整个人很长时间都处于被压制的阶段。这时候尹帅应该非常忌惮沙木哈尔的地面缠斗，他现在开始控制两人之间的距离了。不过现在沙木哈尔上回合在地面占据优势，这回合依旧是想在地面上控制尹帅，尹帅一定要更加小心了。看拳击加摔跤啊，没错，听起来好像是我就2个技术板块，但是中间的这 X 维度中间这千变万化，
长河是用1、2句话就能解释清楚了。是啊，尹帅这边的话又是再次被沙姆哈尔直接放倒。对于我们之前的100万赏金得主来说，尹帅接下来的时间啊，他该如何？要分秒必争啊！没错，因为现在对他来说的话，沙姆哈尔的上位优势，其实他的打法也是非常的明显，但是现在尹帅处于半防守的阶段，沙姆哈尔明显还是想过腿，拿到更好的优势位，两人相互限制着彼此，在地面上还是沙姆哈尔更强悍一点。现在他已经将拿到上位优势，那这回合剩下的时间就绝不会给对手反压制自己的机会。沙姆哈尔在地面上显得非常强盛，一直不给尹帅起身的机会，渐渐尹帅被逼到绝境，在这个角落里做不了太大的动作，想反击也没有能力。现在这个位置做一个木村，还是要掏想要去木村，转是非常难的，因为现在毕竟处于上位的是沙姆哈尔，那尹帅首先要摆脱自己处于下位的不利局面，一个想要去干扰对方的平衡，然后利用直立十字固呢，再做一些翻转或者是起身。是沙姆哈尔现在也是一直是在向前不断的压进，不停的向前压进，我们看到非常不利了，非常不利了。控制、压制、输出、打击效果，每一次现在哈姆沙尔都是在地面上拼的就是绝对力量了。两人年龄相当，在体能上可能是旗鼓相当的，但是现在尹帅在地面尽全力挣脱，也消耗他很多的体能。这回合才进行一般，剩下的时间足够沙姆哈尔终结或者 KO， 就看沙姆哈尔能不能抓住机会了。而尹帅也是不服输的性格，想将他终结也得下一番苦功的。看这个就是沙姆哈尔的粘着性，没错，源源不断。你想尹帅那么快的蹬开的速度，在回腿的时候还是被沙姆哈尔能够去爆手之间的空间和距离，我们看到沙姆哈尔一直是在源源不断的向前，上位的砸拳，做一个肌肉切，但是呢弹劾容易。10秒钟的时间，双方现在是一个类似于50与50的把位，但是尹帅还是在下位，沙姆哈尔在上位的还是相当的稳。比赛进入到第3回决胜局，前2回合尹帅都处于劣势，这回合再被沙姆哈尔压制1回合的话，那输掉比赛就是一定的。经过前2回合的缠斗，沙姆哈尔也对自己的地面技术非常自信，他现在不会跟尹帅正面换拳，毕竟尹帅是拳击出身，可能一个不小心就被尹帅给扭转局势。这回合就看尹帅能不能防摔成功了，一旦进入地面，他想拿到优势是不太可能的啊。没错，这样的话对对方的体系也是非常的连续打击，那么大白鲨，但是呢沙姆哈尔把他拖到了鳄鱼台。没错，这样的话双方这个是不明智的，不见得是明明，但是我们说话呢还是不能够去让运动员能够或者是任何场外的边角能够听见。没错。那么尹帅刚才啊是去抱沙姆哈尔，想要去抱倒沙姆哈尔啊，但是其实这个我个人觉得尹帅现在可能做局的方式还是集中在站立。是的。扫踢不要用扫踢呀！最终尹帅还是被带入地面，这已经是最后1回合的较量了。尹帅扫腿的瞬间就被沙姆哈尔抓住机会，不得不说沙姆哈尔抓住机会的能力很强。如果尹帅现在不想办法破局的话，那结果就很危险了。不过沙姆哈尔对于这场比赛也是势在必得，根本不会给尹帅任何反击的时间。沙姆哈尔现在这个把位做得很深，尹帅想起瞧也没有办法。想去起身。拿背，想去破釜的，但是呢，我看这个拿背能不能进到？现在尹帅呢是保护了自己的最后一道防线，连续的打击，沙姆哈尔，这个骑乘呢是相当的紧啊。没错，小钢炮可以说是火力全开。我们看尹帅是贴身，这样的话啊，真的是对阵熊文荣的时候，手臂3角就险些成功。是啊，但是可能刚才的角度不是非常的合适，这样的话，沙姆哈尔退而求其次啊，依旧是这个是头撞吗？随着比赛的深入，现在尹帅还是没有办法起身，被沙姆哈尔压制的死死的。而尹帅想要依靠围龙起身，沙姆哈尔不会给他起身的机会。双方现在的战况非常焦灼，下方的尹帅也开始尝试砸拳，企图干扰沙姆哈尔的压制，但这些都是无用功。决心真的想要在今晚一战封神。没错，这边的后的尝试，27秒钟，连续的打击对于尹帅来说。还有机会翻盘吗？有15秒的时间，沙姆哈尔也是在争取着最后的优势。是的，沙姆哈尔真的，他的这种粘着性，这种连续的缠斗能力实在是太惊人了。哇，这场比赛真的是比赛结束了。哇，最终双方打满了3回合，没有 KO 的情况出现，但结果也非常明确了，沙姆哈尔大比分优势获胜。尹帅赛前的挑衅行为变成了打脸。
果然做人还是得低调。大家觉得沙穆哈尔打得酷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点关注不迷路，下期视频更精彩哦。放过太多的狠话，但是至今为止能够把黑豹尹帅，能够把我们的赏金得主逼到最后绝境上的选手只有沙姆哈尔。小钢炮可以说这场比赛真的是一战封神，让所有人都记住这位选手的名字——沙姆哈尔·艾德里别克。